江映學把管理授權書推到桌中央時，手機密碼已經輸錯了3次。律師翻到簽字頁，賀明峰只說了一句：“姨媽，簽完就先休息。”我原本只是來做最後一次用藥核對，手邊那包分裝藥卻讓我停住。藥袋上印着一個昨天才從正式醫囑撤掉的鎮靜類藥物標記。我把藥袋翻到日期那一面，又看了一次。今天正是他要簽管理授權的日子，而這個版本根本不該還出現在他面前。江映學已經拿起筆，我伸手按住指角，直接把筆從他指尖抽走。先別簽，用藥記錄和正式醫囑對不上。賀明峰的臉色沉了下來。顧醫生，這是我們家的治理安排，不是你一句話就能停的。我把藥袋放到授權書旁邊，沒有退。如果他今天的狀態可能受到錯誤用藥安排影響，這份簽字就不能當成乾淨的決策結果。我說得很慢，讓律師也聽清楚。賀明峰沒有和我吵，他打開資料夾，推過來2份認知評估，分數都偏低，還附着江映學幾次說錯日期、忘記密碼的記錄。這些也是藥袋造成的？他問。我沒有回答得太快，因為那些失常都是真的，而我手上現在只有一個確定的矛盾。簽字暫停了，可問題反而更大。我要證明的不只是那包藥有錯，而是那些讓所有人相信他正在失去判斷力的記錄，到底代表什麼？人散得差不多後，江映學沒有先問我能不能替他翻盤，只把手機放到桌上，低聲說：“我平常不是這樣。”他能清楚說出基金會上記的捐贈項目，也記得哪一筆款項被延後，偏偏每次要簽重要文件前，腦子就像突然罩上一層霧。我最怕的不是生病，他看着我，是有一天開始，所有人都用一句“你不清楚”替我把事情決定完。我沒有承諾他一定沒問題，我能做的是先把干擾因素查乾淨，再看你在正常條件下能不能理解和做選擇。江映學點頭，當場簽下調查授權。這不是他把決定交給我，而是他要求我替他把能驗證的資料全部找回來。正式處方、家庭用藥表、居家照護記錄和我過去3個月的家訪筆記，一份份被調出來。我先按日期排，不看誰碰過他。那些家訪筆記很清楚，沒有重大會議的日子，他多次能完整處理基金會細節。於是下一個問題只剩下，正式醫囑到底從哪一天開始，變成了另一個版本。我把正式處方和家庭照護系統並排到同一個螢幕上，第一輪看的是藥名，第二輪看時間，第三輪才看版本記錄。差異很快浮出來，家庭系統裡多了一份修訂版時程。它不是每天存在，只在某些日期被臨時啟用。我把那些日期圈起來，3次都落在認知評估或重大會議前。普通日沒有固定出現，重要日卻總能碰上。陳彥洲坐到另一台電腦前，逐筆查時間戳。這不是醫療端原始上傳，他把來源欄轉給我看，是基金會行政端轉進來的。我沒有立刻把行政介入等同於操控。家族醫療本來就可能經過協調，單憑來源還不夠。但當我把3次重大決策日標上去，畫面開始變得不自然。每一次修訂版都在當天清晨被啟用。同樣的流程，為什麼只在重要日子出現？我問。陳彥洲沒有替我下結論，只把3個時間點重新核了一次。3個日期，3次重疊。第一個藥袋疑點已經不是單一錯誤，而是一個可以重複看見的規律。接下來，我把系統操作賬號拉出來。3次修訂時程的實際執行人都是同一個名字，杜晴。杜晴是江家新聘的居家照護主管。3次修訂時程都從他的賬號執行，這個結果讓我太快相信自己已經找到入口。我把他約出來，開門見山問：這3次時程
是不是賀明峰讓你改的？杜晴的表情立刻冷下去。顧醫生，如果你已經認定答案，還需要我說什麼？他把資料合上，連我後面的問題都不再回。我當時只想抓住剩下的時間，卻忽略了一件事：賬號能證明誰操作，不能證明誰設計，也不能證明他理解自己執行的是什麼。2個小時後，賀明峰的通知先到了。他以我預設結論、干涉家族治理為由，取消我進入江宅的顧問權限。電話裡，他語氣平得像在談一份普通合約。顧醫生，你可以有專業意見，但不能拿懷疑當結論。我還沒放下手機，另一封會議通知又跳出來。原定2天後的董事會被提前到隔天上午9點。陳彥洲看了一眼時間，只說：“你把他逼快了。”我沒有反駁。這次低谷不是誰算計的特別高明，是我自己處理的太急。江宅進不去，杜晴不肯再開口，準備時間從2天縮成不到1天。我的直覺也許沒錯，但直覺已經不夠用了。如果我還繼續追着一個人要答案，明天董事會開始前，我可能連江映雪真實的狀態都證明不了。我把人鎖得太早了，我把手上的記錄重新排開，第一次把這句話完整說出口。陳彥洲沒有安慰我，只指着資料說：“先別抓主謀。你要做到的是，讓一個完全不認識你的人看完，也能做出同樣結果。”這句話把我從死路裡拉回來。我不再要求進江宅，也不再要求杜晴立刻配合，而是先聯絡獨立醫療機構。江映雪聽完我的方案，沒有猶豫。去，她說，如果重新評估真的證明我有問題，我也要知道。她主動走進中立評估流程，正式處方、當前用藥、家庭修訂版，全都由不同人重新核對並留存記錄。結果很快出來，家庭修訂版確實和正式醫囑不一致。這一次不再只是我的判斷。後續認知評估也改在正式醫囑與中立記錄條件下進行。江映雪沒有要求任何人替他拿高分，只要求程序別再被家族單方面控制。這是我們第一次真正拿回主動。可我很清楚，第三方只能證明家庭版本有錯，還不能證明錯誤為什麼總挑在重要日子出現。要把這件事帶進董事會，我還需要一條任何人都能看懂的時間鏈。我把3個月的重大會議、認知評估、用藥執行、睡眠和活動資料全放進同一條時間線。資料一多，最怕的是只挑對自己有利的片段。所以我先把所有日期排完，才去看那些嚴重失常落在哪裡。第一個紅點落在修訂時程啟用後，第二個也是。第三個還是在同樣的時間窗口裡。更關鍵的是，沒有重大會議的普通日，即使江映雪也會疲倦或忘事，卻沒有出現同樣程度的混亂，也沒有啟用那份修訂版。我盯着時間線看了很久，對方要的似乎不是讓他一直生病，而是讓他只在需要被別人看見不適合決策的時候失常。這還只是模式，不是主觀故意。我把情緒壓下去，重新回查行政來源。每一次修訂時程啟用前，賀明峰辦公室都先發出一則重要行程提醒，內容對應的正是第2天的評估或會議。我在往核准欄追，3份修訂版全部在會議前1晚完成電子核准，來源同樣指向賀明峰辦公室。陳彥洲把4組時間點投在牆上。沒有一句這就是故意，可那些重疊已經比任何情緒化指控更難忽視。現在我知道下一步不能再犯同一個錯。杜晴不是我要逼出認罪的人，他是唯一能說明這份修訂版實際怎麼被送進照護流程的人。我帶着正式處方、修訂版和電子核准記錄再去找他。這一次我不問他站哪一邊。第2次見杜晴，我先把3份文件攤開，
沒有提賀明峰，也沒有問他是不是收過誰的好處。我只問，你當時拿到的是哪一份？誰告訴你這份可以執行？他沉默了很久，才把修訂版拉到自己面前。這份是賀先生辦公室轉來的，他說，名義是家族醫療協調。我以為前面都確認過了。我把正式處方推進一點。你有沒有回頭問原醫療端？杜晴搖頭，這一次沒有躲。沒有。這是我的錯。他停了一下，但時程不是我設計的，我只是照收到的版本執行。我沒有趁機追問他是不是被利用。前一次我就是因為急着替事實命名，才讓整條路斷掉。杜晴最後拿出原始訊息備份，轉發內容除了修訂時程，還有一句交代，不要再讓江女士本人確認，避免她焦慮。那句話很刺眼，可我仍然沒有把它當成終局證據。避免焦慮可以被包裝成照護理由，單靠一句話還不足以證明操控目的。杜晴承認自己的程序失職，也同意在需要時把收到指令的流程說清楚。到這裡，執行端和行政來源終於接上了。可董事會要問的下一句一定是，賀明峰為什麼偏偏要在現在拿到管理權？時間已經不多，我反而逼自己慢下來。原始訊息很可疑，但如果我只靠那一句話，賀明峰完全可以說自己只是想減少病患焦慮。我回去找江映雪，直接問他，如果明天管理權真的轉出去，賀明峰第一件能做，而你一直不同意的事是什麼？他把一份擴張案放到我面前，那是賀明峰主導的醫療版圖計劃，規模很大，最大的爭議是要拿基金會資產替高風險借款背書。我反對，江映雪說得很清楚，不是因為我怕變動，是因為一旦現金流出問題，基金會原本的公益項目會先被拖下去。擴張案隔天就要表決，只要他先失去管理權，賀明峰就能改變整場表決的力量。這才是為什麼現在。同一時間，獨立評估也完成了。評估人員沒有問他是不是想保住董事長位置，而是讓他逐項解釋授權內容、財務風險和不同選擇的後果。江映雪能說清楚自己在簽什麼，失去什麼，也能比較方案。這份結果不能證明他永遠不會退化，卻能證明他在中立條件下有理解和選擇能力。我把動機、流程、時間和能力4條線分開整理。明天進董事會，我不需要把每個人說成惡人，只需要讓每一份資料證明他真正能證明的事。唯一麻煩的是，賀明峰仍握着那些真實存在的失常影片。他一定會先用他們定義江映雪。董事會一開始，賀明峰沒有提那包藥，也沒有提我的調查。他先把江映雪過去2次答錯評估問題的影片放上大熒幕。第一段裡，他說錯了日期；第二段裡，他卡在一個簡單問題上；最後一段是他連手機密碼都記不起來。我不是在爭權，賀明峰面向董事。我只是認為，偶爾清醒不等於適合掌握一個大型基金會。幾名董事沒有立刻反駁，這正是他的優勢。那些畫面都是真的，沒有人需要被騙，光看他們就足以擔心。有人轉向我問，顧醫生，你能否保證江女士沒有認知退化？這是一個我不能，也不該答能的問題。我站起來，沒有替江映雪洗掉那些失常。影片是真的，評估也真的偏低。我今天不是來否認他們。賀明峰看着我，像是已經等着我承認失敗。我把遙控器拿過來，只補了一句，我想請各位先看，他們都發生在什麼時間。大熒幕切換成我整理好的時間軸。那一刻，我終於拿到一次重新定義問題的機會。第一條線是3次重大決策日，第2條是家庭修訂時程的啟用時間，第3條
是江映雪最嚴重的3次混亂。我把3條線放到同一張圖上，3組時間幾乎完整重疊。會議前啟用修訂版，數小時後，它在評估或簽字現場出現明顯失常。普通日呢？有董事問。我把對照資料切出來。普通日沒有相同修訂安排，也沒有同等程度的混亂。接着是系統來源。每一次修訂版啟用前，都有賀明峰辦公室的重要行程提醒，每一次電子核准，也都在會議前1晚完成。會議室裡沒有誰大喊。真正有力量的是那些時間點自己排在一起，逼所有人重新解讀剛才的影片。賀明峰很快開口，就算如此，也只能證明照護流程有錯。實際執行的人是杜晴，不能把所有行政協調都說成操控。我沒有和他爭一句話的意思，所以我請杜晴自己說。門外的人被請進來時，賀明峰第一次轉頭看向他。杜晴坐下後先承認，我沒有向原醫療端重新核對，這是我的失職，他沒有躲掉自己的責任。接着他說，3次修訂版都是賀明峰辦公室以家族醫療協調名義，在重要會議前主動要求啟用，並附着電子核准。賀明峰說那只是行政安排。杜晴把原始訊息和自己收到的版本交給董事，不再多加一句推測。到這一步，自然退化和單次照護失誤都不再能單獨解釋完整規律。可董事會裡仍有人沒有點頭。那名董事問出了最後一個，也是最重要的問題：就算有人放大了症狀，江映雪本身會不會還是已經退化？那個問題沒有讓我不舒服，反而是整場會議最該被問的一句。照護被干擾，不代表江映雪就一定毫無認知問題。我把過去家訪筆記、獨立評估和時間資料提交上去，只說他們各自能證明什麼，沒有替江映雪做最後結論。董事問我，所以你的專業判斷是，他現在可以繼續掌權？我停了一下，搖頭。我的專業可以告訴各位，哪些失常可能受外在安排影響，也可以提供他在中立條件下的評估結果。但他是否理解這個決定，應該讓他自己回答。我坐了回去，把發言位置留給江映雪。這一步比公開時間線更難，因為我不能再控制答案。江映雪先說擴張案的第一個風險，資產背書會把公益基金暴露在高槓桿風險裡。第二個是現金流壓力。第三個是治理權過度集中。他沒有只說我反對，而是提出替代方案，縮小第一階段規模，保留資產隔離，並把擴張節點綁定在可驗證的現金流條件上。董事連續追問2個數字，他都先確認條件，再回答影響。那不是背稿，而是在現場比較、取捨、做選擇。最後，江映雪轉向賀明峰，聲音仍然平靜。我承認我最近有過混亂，也承認我會老。他停了一瞬，才問，可一個人會生病，和一個人已經失去決策權，是同一件事嗎？這一次，我沒有替他補任何一句。他已經把自己的決策權重新放回了自己手裡。表決前，董事會先重新確認今天已呈現的材料、時間線、行政核准、杜晴的說明、獨立評估，以及江映雪剛才對擴張案的回答。沒有哪一項單獨決定勝負，可它們放在一起，已經足以讓原本的保護性授權失去成立基礎。第一項表決結果先落定，暫停管理權轉移。那份第一天差點被簽下的授權書不再生效。第二項，擴張案凍結，直到治理與照護調查完成。賀明峰想用管理權推過的時間窗口被正式關上。第三項是啟動獨立調查，範圍包括家庭照護時程、行政核准流程和相關治理責任。最後，賀明峰的代理營運長職務與行政權限暫停。他沒有被一場爭吵趕出去，
而是被自己參與過的流程留在記錄裡。我看向江映雪，他沒有笑，也沒有勝利者的姿態，只把那份擴張案重新收回自己面前。他要回來的不是一張椅子，而是能在清楚狀態下說“我同意”或“我不同意”的資格。最初我拿走那支筆，是因為當時沒有人能確定那一筆是否代表他真正的選擇。現在，核心問題終於有了結果。但我們都知道，表決結束不等於所有責任消失。杜晴怎麼處理，制度怎麼改，我還要不要留在江家，才是最後需要落地的事。杜晴接受了專業責任調查，他沒有因為最後成了證人就被免責，未向原醫療端複核的失職被完整記錄，他主動提供證據的情況也同樣被記錄。江映雪沒有要求替誰遮掩，他只說該誰負責就讓程序去判斷，不要再找一個人把所有錯都扛完。幾天後，他把一份新的聘任條件推給我，待遇高的足以讓很多人立刻點頭，職位是江家專屬私人醫師。我把文件推回去，我不接。江映雪挑了挑眉，沒有生氣，只問：嫌我麻煩？不是，我說，如果這次最後只是變成你更依賴一個私人醫師，那我們只是把權力從一個人手裡換到另一個人手裡。我提出成立獨立的用藥安全與病人自主專案，家屬、行政主管和董事都不能越過正式醫療端，私自改掉照護時程。陳彥洲負責協助建立後續資料稽核。新的治理文件完成那天，江映雪坐在同一張長桌前，桌上沒有臨時修訂藥袋，也沒有人催他趕快簽。他看了我一眼，伸出手：這一次可以把筆還我了嗎？我把那支筆放回他手裡。他低頭，在文件最後一頁親手簽下自己的名字。第一天，我拿走那支筆，是為了阻止一個可能不屬於他的決定。最後，我把筆還給他，因為這一次，沒有人再替他決定。